网络上最近很多人都在讨论他，之前才自拍影片呢戏虐白小燕案，就是呢这网友 FBI 帅哥，现在又有新作了。他在脸书上 po 文说，表示说已经派人准备在6号晚间12点在总统府前放置炸弹。不过这话一说出口，马上引起了热烈讨论跟转载。但是刑事局也关注了，秘密追查当中。其实根据刑法呢第151条恐吓公众罪，他很可能被处以2年的有期徒刑。脸书内文斗大标题，今天晚上12点，我已经在总统府派人放好炸弹。惊人言论一出，网友们热烈转载。而这位 po 文的主角人物邓家华，在网友乡民界还算是小有名气，自称是 FBI 帅哥。只是炸元首争议太大，短短两句话引发讨论。有网友质疑真实性，根本是无稽之谈吧？还有网友直接呛瞎，跟你打赌不可能的事情。而且晚上12点放炸弹，总统早就下班了。这样的言论，恐怕今年在过年会在警局里过。当然我们警方都有做一个这网络巡逻，网络巡逻就是网络犯罪现在目前也发达，不是只有这些恐吓罪，我们警方都会依这些罪名来移送地检署来侦办。没点名，但这位自称 FBI 帅哥的一言一行，刑事局侦查队早就已经追踪调查。根据刑法第151条恐吓公众罪，最多还能够处以2年有期徒刑。而这位邓家华之前还自拍过影片戏虐白小燕案件，引发挞伐。姑且不论总统府放炸弹的真实性，邓家华的行为也被网友做成引带，称为网络无厘头红人之一。只是言论原本属于个人自由，现在危害到他人的生命安全，恐怕已经不是酷搜创意，而是刑期和劳犯。中央台北综合报道。